siapa siria taibangu, aisa napa siwinga, kurarau, pau tukarasa taibangu, mami sai kakuana, pasiwingana, tura kena arimu aru-aru, kana marpusu, taya kena sikin kiwa isa kani, ineng cacin, kani cucu macu, kani taibanguna.主角上阿拉们是啥打不啥整，马是做文化带家过那给说啥啥嘛带房个，西北家不说阿些个，包土嘎啥啥带房个，马只给啥么啥么奥姆吉阿里阿里呀，西爱西爱啥西咋哩吧哩个是，乌巴德乌拉是来啥乌巴德阿里，古拉老伊能家具，给阿啥啥么做做嘛做带房个。那这里面最重要的是，他建立了一个所谓近代的科学的那种人类学研究。那初步提出了那个台湾当时候是所谓的八族的分类。那基本上这样的族群分类，这120年来大概就沿用那样的架构。阿米莎陈伟志因人家具研究祖祖妈族所发的，乌马西瓜台湾的，但另一只西里亚瓜呢，跟那阿古伊莎研究呀。Mara aumu kiari-ari, maira lu takwa i iarena ku zani pasivinga kiari-ari. Taika kuana kisua sasama taivanga, pakiputu mabatanga vunga taivanga. 这次展览呢，以我们台博馆的馆员的研究为主题。那我们希望除了展览之外，再安排一些讲座的活动，让大家可以更完整的可以了解我们台湾的自然研究更丰富的样貌。西巴基布苏阿西姆代加瓜那加沙沙姆代邦呢，保土加拉沙乌马拉赖祖祖奥姆，古米达乌巴德西米姆巴西宾啊加里阿里，阿西埃玛利亚鲁阿鲁祖祖默默。巴索伊里代加瓜吉索沙沙马代邦呢，西阿布西里亚马布阿舍在西，缅甸马夏杜苏苏。